24号下午，一则黄晓明晒祖孙三代同打篮球的朋友圈在网上曝光。朋友圈里，晓明哥配文感谢 baby 为家庭付出，感恩妈妈在41年前的昨天辛苦生下我、养育我，一世护我天真如孩童。感恩媳妇辛苦工作，同时还兼顾带好小海绵，为爱为家默默付出，包容我时常的幼稚。照片里，黄晓明与爸爸还有儿子小海绵祖孙三人穿着同款篮球服，在球场上欢快玩耍。小海绵跟在黄晓明身后模仿爸爸的动作，十分逗趣。芒果捞新闻，祝小明哥一直这么幸福呀，拜拜。